那个时候租小米速七和速七 Ultra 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是通病还是说是那辆车的原因还是什么，过坎儿的时候右后是会有那种，就是像后备箱那个盖板儿撞击的声音，砰砰的，是这两辆车都有。当然，不是说这俩车因为公里数过高啊，速七 Ultra 是1300公里，然后当时租的速七呢，它是3000多公里，而且它是创始版4414，那个时候是7月份租的嘛，跑了3000公里，我觉得应该不会是那什么的问题嘛，咱肯定有褒有贬，不可能一味的褒，也不可能一味的贬。